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扁豆看电影。BBC 出品的纪录片往往都是花费数年时间打造的稀世精品，比如《蓝色星球2》，豆瓣评分9.9；《地球脉动2》，豆瓣评分9.9，每一部都口碑炸裂，让人大开眼界。今天给大家推荐的这部《大猫》同样是史诗级的作品，从世界最小的可以放在手掌上的锈斑豹猫，胆敢单挑鳄鱼的美洲虎，残忍屠杀企鹅的美洲狮，以及喜马拉雅山顶神出鬼没的雪豹，40种猫科动物中的31种都被记录进来，绝对是一部鉴猫宝典，猫奴们的顶级盛宴。今天我们就先来稀几只第1集中出现的猫，首当其冲必须是万兽之王，唯一有社交能力的大猫——狮子。在非洲大草原上，狮子会以群居生活，组成庞大的联盟，以对抗同样强大的抱团的水牛群。水牛能给狮子造成很大的损伤，比任何其他动物都难搞。一只育有幼崽的母狮身负重伤，这对它和宝宝来说是致命的，因为它们都没有食物可吃。它努力想追上一只长颈鹿，但仅凭它一己之力根本没有任何希望。还好它并不孤独，狮群是它坚实的后盾，它们共同狩猎巨大的长颈鹿。夕阳下，小狮子们享受着美食，它也能好好养伤了。世界上最小的猫科动物——锈斑豹猫，这只迷你食肉动物是世界上最小的猫科动物，体型只有我们的手掌大小。这是纪录片首次拍摄到这种罕见的迷你猫，它栖身于斯里兰卡雨林中，极少有人见过它，镜头更是难以捕捉。BBC 的工作人员与斯里兰卡的自然资源保护组织合作，才在一个偏远的雨林保护区找到这么一只。它即将成年，这是它第1次探索巢穴以外的世界。它的视力比人类强6倍，即使是最轻微的动作也能察觉到。它的胡须根部充满了神经末梢，能发现最轻微的触碰或最柔和的气流。它的耳朵能够听到人耳完全听不到的声音，它的嗅觉能够分辨10亿种不同的气味。除了利用自己的超级感官来探路，它还把今天探险所走的每一步都储存在它的记忆中。一幅立体的3D 丛林地图构建于它的脑海中，帮助它找到回家的路，不费吹灰之力。猫科动物中拥有最大的咬合力的大猫——美洲虎，在世界最大的湿地潘特纳尔湿地里，巨大的凯门鳄也栖息在这里。它静静地潜伏在水中，随时准备张开它的血盆大口。美洲虎在沼泽间跳跃搜寻，似乎不费吹灰之力就搞定了这只成年的鳄鱼。地球上最孤独的猫科动物——雪豹，在喜马拉雅这个世界海拔最高的地方，环境恶劣，食物稀缺，广袤的荒野中只能看到陡峭的悬崖和光秃秃的岩石。人类在这个残酷的生存环境中喘口气都困难。一只老年雄性雪豹却已经代表猫科动物成功征服了此地。它独来独往，拥有一片广阔的领地，神秘而圣洁，冷傲而霸气。然而，即便已经处在高原野生动物食物链的最顶端，雪豹也不得不面对一个严峻的问题：相亲。喜马拉雅很大，但雪豹却很少。想要找到一只伴侣，比寻找食物更为艰难。为了向踪迹无觅的雌性雪豹发出求偶信号，它不得不拥有长途求偶的非凡能力。在接下来的几周甚至更久的时间里，它要做一件事，让自己的气味覆盖它的全部领地。为此，它需要长时间喷出刺鼻尿液，以扩散它的相亲简介：雄性，单身，渴望见面。这个过程极其艰难，它日复一日努力穿行在小路上，希望潜在的伴侣能够经过这里。雪豹因终年生活在雪线附近而得名，它们行踪诡秘，数量比熊猫还稀缺。为了寻找它们的身影，有些动物学者和摄影爱好者们在新疆、青海、西藏等地考察雪豹几10年，也只能发出只见皮子不见雪豹的无奈感叹。群山茫茫，乱石嶙峋，极目所至，能够在山沟沟里找到一坨尚有余温的雪豹粑粑，都是一件令人兴奋的事情。为了找到雪豹的踪迹， BBC 工作人员在4000多米的雪山上死磕，有时寻觅数天都无果。工作人员常常数小时蹲守在暴风雪中，日复一日，直到发现了这只神话般的雪豹。当他回过头来与人们对视的那一刻，所有人的心跳都静止了。我的眼泪止不住流，这是我一生中最不可思议的经历。地球最南端的猫科动物——美洲狮，生活在南美与南极交界荒野上的美洲狮，全身灰白，瘦骨如柴。它们每年只有赶在麦哲伦企鹅上岸筑巢的几天，才有机会在这个一毛不拔的寒冷荒原饱餐一顿。肥大笨拙、毫无还击之力的企鹅成了被屠杀的对象，看起来残忍无情，但却是美洲豹唯一生活下去的保障。神秘莫测的大角怪猞猁，在气温-63°C的加拿大北部，住着神出鬼没、爪子巨大的大角怪猞猁，外表蠢萌，头脑却机智得很。与踪迹难觅的雪豹不同，摄制组利用高科技项圈了解到了加拿大猞猁的秘密生活，跟踪它的每一个举动。天太冷，它需要经常觅食补充自身能量，而食物一般只有一道菜——雪兔。为了抓到雪兔，它会长时间的保持一个姿势，一动不动。这场猫兔游戏很考验耐心，而一旦时机到来，它会毫不犹豫地下死手。陆地短跑之王，最擅长追逐的猫科动物猎豹。为了抓拍到这位大哥，BBC 还特地用上了他们的黑科技——高速遥控车。猎豹并非时
刻保持巅峰速度，但它却极其善于加速。粗糙的脚掌像人类的鞋钉一样，随时提供动力。摇摆的长尾能平衡身体，保证它不会摔倒。强壮的骨骼可以让它随时缓冲急停。完美的体态设计让猎豹兼具速度与灵巧，即便是80公里每小时的追捕速度，也能瞬间转弯跟随猎物，更是可以徒脚掀翻 BBC 的飞行器。就问你服不服？恭喜你节省了1个小时，看完了大猫剧集的第1集。每次看这种纪录片都要特别感谢团队。大猫的摄影团队用了2年时间，去到沙漠、荒丘、冰山、雪原，走遍全球拍摄。猫奴们都知道，猫科动物的警惕性极高，而且行踪飘忽，容易受到惊吓。稍有风吹草动，它们就会消失在镜头中，被称为世界上最难被捕捉影像资料的动物之一。而要把这些野生大猫们拍出美感，并且记录它们真实的生活状态，更是难上加难。但是 BBC 做到了。纪录片中使用了大量的特写和慢放镜头，记录下这些大喵们的每一个细节，它们的毛发以及微小的动作全都清晰可见。每看到这些精妙的画面，扁豆都忍不住跪着为纪录片团队疯狂打 call。听故事聊电影，更多优秀的纪录片我们日后接着讲。喜欢扁豆的解说，别忘了点赞、关注和留言，扫码订阅我的微信公众号，这里是咱们私密的观影空间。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